是原创音乐人吗？是人见人爱的小奶狗吗？但人家属于邻家大哥哥型的啦，他的歌是公认的 KTV 必点曲目，尤其90后必点，就是他了。欢迎原创音乐人许嵩。Hello， 百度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许嵩，欢迎来到 AI 秒懂大明星。许嵩，1986年5月14日生于安徽省合肥市，中国内地流行越南歌手。今天见着许嵩哥哥，真的太开心了，就是大家的青春呀，有何不可？我超喜欢的，有何不可？其他歌反响不好吗？都好听，都好听。哥哥的现场都会很多人跟唱，那你印象最深的现场是什么呢？上一轮的演唱会的时候，不管哪一首，大家都可以从头到尾一直在跟唱，那个感觉是我觉得所谓更热门的一些歌曲，大家都能够跟唱，来得更加的震撼的。我们相约老地方，我也好想去现场呀。哥哥又出新专辑了，整张专辑歌名都是两个字，这是巧合还是设计好的呀？灵感来源说的大一些，就是来自于对生活的观察和对生活的理解。小度，我也时常观察生活呢，别人的脑袋都好小，只有我是光溜溜的大头，但是我的大脑袋装得满满都是知识呢。那你平时主要观察什么呢？在飞机上或者是在旅途之中，更多是情绪的触动吧。不知道你今天看到我有没有些许触动呢？我觉得你会在音乐里找到你的答案。上的厅堂月下的厨房，就像我一直在找的姑娘。哥哥想叫我在歌里找的答案肯定是这两句吧，嘿嘿嘿。那松哥平时创作有什么小癖好吗？很多时候做音乐就是随性的部分大于有规划的部分。哥哥你真随性呀。小度我规划就很完善啦，除了早上和中午看你，还计划晚上也想你。什么？晚上想你？阿布开玩笑的啦，那都干过哪些离谱又随性的事？其实我还是比较靠谱，很少离谱，可能就是在情绪到的时候，手一挥，什么东西打碎了。打碎？怪不得小度今天的心蹦蹦跳，是打碎了小度的心吗？嘿嘿嘿，松哥对于我这样的死忠粉是怎么看的呢？首先当然是发自内心的感谢了，喜欢一个人的音乐很长的一个时间其实是特别不容易的事儿。对呀对呀，很辛苦的。网上的男粉和女粉都说你是他们这边的，你站哪一边呢？女士优先吧，男粉要懂得谦让。就是肚子也这么觉得。粉丝也能感受到哥哥的爱，比如这个专门交流的 APP， 当初为什么会创作这个 APP 呢？其实这个有一个传承在里边。早年我有一个歌迷的官方的论坛，随着这个网络发展，还是跟公司一起把这个论坛升级到了 APP。哇，好用心呀！但是你的演唱会门票真的越来越难抢了。我其实也抢过，然后我们自己也没抢到，所以这也就告诉我们，要锻炼自己的手速。锻炼自己的手速。今天又是表情包王者小度发起挑战的一天，许嵩哥哥敢不敢接受我的挑战呀？果真还是许嵩哥哥厉害呀！忽然明白了，跟你聊音乐是白搭，你又没有情感，对不对？所以是嫌弃我了。哦，那我走。我们应该下棋或者是玩数学是吧？这个我擅长，我倒是超级愿意跟许嵩哥哥下棋了，但是我的手可能拿不起来。